如何删除 PS5 游戏的存档重新打。我们以极品飞车22不羁为例，最近我在玩这款游戏，我发现第一章有点问题，玩了一段时间发现玩错了，就不如删掉重新玩。方法是进设置，找到已保存的数据和游戏，因为这是 PS5 游戏，在已保存的数据 PS5 里面，从主机存储上传或删除，右侧删除，因为游戏存档比较多，要等待几秒钟。第一个就是不羁，2023年12月17号20:25存档113兆，右下角有一个删除，要先关闭游戏才能删除存档。嗯，删完了，然后重新进入极品飞车22，完全是重新来的一个状态。我买的这款游戏是首发买的，而且还买了一个豪华版，送了一些车还有特技，不过得需要到达一定情节才可以领取。关于 PS5 游戏删除存档，你学会了吧？